在恩典之内。亲爱的阿天父，我们每一个人今天又很努力的，我们很幸运可以来到这里，来到你殿，我们一起同心合一的在这里要来敬拜你。主，我们现在献上我们的感谢，我也献上我们的祷告。主，让我们今天回访的聚会能够非常的顺利，或许圣灵充满在这里，圣灵在我们当中，圣灵感动我们每一个人心，让等一下千惠牧师的讲道会扎到我们每一个人心，让我们被圣经的话语所深深触摸。是的，让我们今天遇见你，我们今天要遇见你，因为今天是恩典的路。我主要感谢赞美你的恩典，也让我们这个台湾能够转型正义，让我们台湾都走在你的道路上，让我们台湾有更美的未来。主，我们有个梦想，我们希望我们华语堂能够突破100人。我主，我们把这个深深的放在你的面前，主啊，求你成全，也让我们所有华语堂的人可以同心的合一，在你的面前，我们要一起说，主啊，这是你教导我们的路，主导我们，我们一起来祷告。我们在天上的父，愿都尊你的名为圣，愿你的国降临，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，如同行在天上。我们日用的饮食，今日赐给我们，免我们的债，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，不叫我们遇见试探，救我们脱离凶恶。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是的，天父，亲爱的阿天父，因为国度、权柄、荣耀，全是你的，直到永远。阿门。那我们现在打开圣经，我们记载在雅各书第三章1-12节。我们这边来读单数，这边来读双数节。预备 ，Go！ 我的弟兄们，不要多人做师傅，因为晓得我们要受更重的判断。原来我们在许多事上都有过失，若有人在话语上没有过失，他就是完全人，还能勒住自己的全身。我们若把权柄放在他的手里，叫他顺服，就能调动他的全身。看啊，船只虽然甚大，又被大风吹逼，只用小小的舵，就随着掌舵的意识转动。这样，舌头在白体里也是最小的，却能说大话。看啊，最小的舵能点着最大的树林。舌头就是火，在我们来体中，舌头是个最恶的。各类的走兽、飞行昆虫、水族，本来都可以制服，也已经被人制服了。唯独蛇头，没有人能制服。师父只是一个恶物，含了害死人的毒气。我们用蛇头送在那被主恢复的，又用蛇头咒诅那照着上帝形象被造的人。从那颗咒诅从你们的口里出来，我的弟兄们，这是不应当的。来，后面两节一起go。泉源从一个眼里能发出甜苦两样的水吗？我的弟兄们，无花果树能生橄榄吗？葡萄树能结无花果吗？咸水里也不能发出甜水来。下面我们请洪牧师来为我们讲。你说鱼，我说